你师兄又打人家脚脚，师傅说了，再弹几次，我以后会长不高的。你整日除了吃便是睡，也不去练练功，就这样还妄想长高？师傅出门办事，你也不警醒点，万一有人潜入咱们灵珠岛怎么办？哎。 放心吧，师兄。若不是正午时分，这天池的幻象显示，寻常人就算到了昆仑，也寻不到入口，谁牵得进来呀、啊？好师兄，求你了，你就让我出去吃口嫩草，休息休息吧。去吧去吧，下次再敢偷懒，我可要告诉师傅。谢谢师兄。 白素贞见过小仙长，弟子前来昆仑只为求药。求药？昆仑重地，岂是你一个小妖可闯的？居然还敢觊觎仙草，还不速速受死！ 连妖丹都没有了的时候，还敢在昆仑放肆？今日我便剖了你的蛇胆，让师父送与太上老君炼药。<laughs> 主任，你醒醒，你醒醒。嗯